好想吃滋春夜市的酸甜东北锅包肉，品种丰富的潮汕杂物，看见就吞口水的酸饮，十二一大碗的自助糖水，够入味的捞汁小海鲜，酥脆鲜香的好烙，饼皮薄脆的酱香饼，宵夜必备的炒田螺，芋泥脑袋都爱吃的芋泥粉，滋滋冒油的烤生蚝，十五二两杯的柠檬茶，磨唧唧的各种吃，可以双拼的猪肠肉，五宝透光的卷筒粉，卷糯 Q 弹的鹅子卷，还有火鸡面、卷凉皮，五颜六色的新鲜水果，炸的脆香的炸串，口感像虾滑的福鼎肉片，香遍一条街的臭豆腐，喷泉牛杂也想吃，每样都想来点的鸭货，可以当主食的寿司，一个就饱的肉蛋饼，想吃的太多了，下次再来。